大家好，我是小妹。这些生蚝的话，就是昨天晚上挖回来的，现在拿来洗一点来蒸着吃，挑点大的来洗，拿来蒸着吃。这个生蚝在城里面卖的话，就是10块钱3、4个左右了。这些生蚝的话，在我们这里就不用钱，我们自己去捡回来吃就可以了。就洗这一篮子拿去蒸就可以了，剩下那些的等一下再把它挑出来，把肉挑出来。先放电饭锅里面蒸，把它这个口蒸开就可以了。这个就是昨天挖的花甲了，今天早上已经炒一半来吃了，就剩这一半。我们家生蚝吃虽然说不用钱，但是撬的话也要好多的功力的，我都不怎么会撬。这个生蚝的话，我们就要找它屁股在后面这一点点撬的，不是从它开口那里撬开的，屁股后面撬的就好撬一点点。看这样子的话就可以出来了，这样子一提就可以出来了。看，这就一整个了。看我女儿对我多好，专门挑这么大点的给我。还有个吗？还有。这个呀，弟弟一个。耶，拜拜。来，给你看一下。耶，拜拜，耶，不。好。姐姐，姐姐。今天我表姐他们回来，挺热闹的。让他们在这里吃饭，他们就不在这里吃了，去他妈家吃。这个就是最后一个了，这个这么大一盆就弄出来了，那个生蚝肉的就这么一点。这个就是蒸好的生蚝了，我现在拿个吃一下味道。好鲜啊，好鲜，好吃。喝一下它这个汁。它这个汁好咸，就不要这个汁了。你们要是想吃生蚝的，就过来小妹家里面，小妹带你们去抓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小妹的记得点击关注哦，拜拜。